是第14次啊，上课那里面关键的重点就资料库。那其实如果说你会懂得应用程式哦，但是你不会资料库，那等于会一半而已。因为其实在一般工作上应用哦，程式多半还是会搭配一个资料库啊，所以资料库的使用方式哦就非常的重要了。其实说的很多地方，你说真的没有资料库，几乎没办法做事。因为为什么？因为你程式做完的结果，你最后把这个分析统计出来的结果，你最后还是必须有个地方可以储存，哦，所以通常的话呢，我们还是会把它丢到资料库里面，哦，或者说你网络爬下来的东西啦，你最后怎么办？你爬下来的东西你要放哪里？你不是说爬下来看到画面上看到就算了，你要怎么样？先把它放在一个地方，哦，做一些储存的动作。所以通常的话呢，我们会把它放在那个所谓的资料库里面的哈，那当然目前资料库哈，一般我们的使用的那个方式的话，它又有分成好几种资料库类型了，包含就是说像 SQLite，它是所谓的档案型，也就是说在你目前电脑本身哦，就这台电脑里面才可以被读取哦，也就是说未来如果说你这个 SQLite 你要跟别人分享的话，那可能会有问题哦，因为它是属于单机型的。啊，也就属于档案型的啦，啊，因为复杂名我们叫点 DB 嘛，比较 cursor 01.DB 哈，所以特别注意啊。那未来如果说你要跟别人共享的话，如果是内部网络哈，通常会用那个 server 型的，像那个 MySQL 嘛，或者是MS SQL，就 SQL Server 或者 Oracle 等等的这种，这个这等于是架一个server 的概念哈。那另外如果说你要跟像其他行动装置，比如说手机、平板啊，或者其他装置啊，物联网，只要是能够上网的装置，能够跟它共用资料的话，那也许就放在云端哦。比较常用像 Firebase 啦，哦，Firebase 其实如果你把资料放上去，你其实任何装置也都可以存取得到。好，所以不同的资料库哦，使用的方法可能会有不同的需求。那你大概有概念之后的话，以后我就知道说怎么用了。不过至少，虽然有不同的资料库，可是它使用的方式大同小异哦。也就是说呢，哈，它差异就是连线的方式不一样。像那个 SQLite 的连线方式，你稍微把它改，比如说 MySQL 好了，你改一下那个连线的方式哦。那后面那个 SQL 的语言其实都一样的。好，所以比如说包含什么呢？我们上个礼拜有讲到，就是说怎么样去新增资料库、新增资料表，并且把资料写进去哦。写进去的话，SQL 语言就是 insert into 嘛。insert into 后面加上什么？哪一个 table 名称？然后它的哪些栏位 values 就是放什么资料哈？哎，特别重要，这个要很熟哦，因为那个资料库的存取啊，你对于那个像SQL 语言不熟的话哦，你又你很多地方可能很多事情可能蛮麻烦的。那如果会的话，你就可以把资料读取完，分别哈就放进一个萝卜一个坑，一个栏位哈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我们有把它改成像自动编号。啊，还有就是把资料再查出来，查出来我们用 select 哪些栏位，from 哪个 table。那如果说你有条件呢、啊，比如说像要做一些筛选的话，你可以用会有哪一个栏位哦。那如果条件的话，你可以下在后面哦，比如说会有哪一个栏 number 好了哈，然后呢它等于什么一号，那就把一号查出来哦，类似像这样子。那 delete 的话就删掉资料，顾名思义啊。那另外的话，update，哦啊，如果说你这几个啦，哈，资料库最重要这四个主要功能，你如果都熟悉的话，其实足够在你一般工作上需要了。一般人其实说真的用来用去啊，但四个最重要。那至于其他，如果你觉得还不够的话，你可以再去找那个像 SQL 相关的语法的书籍，或网络上其实也有啦，你就再把它补一下。哎，比如说像你要排序的话，有没有？你可以在 select 后面加 order by，好排序，或者说你要找的时候，比如说你要找哪些栏位哈的哪一些条，其实只要是像 Excel 里面筛选能做的，select 语法也都做得到了哈。只是说你那个变化是其他的部分，可能要自己再花一点时间去细部的去了解了哈。根据工作上的需求哈，可以再去转变一下。所以上个礼拜主要我们就是大概的内容，大概就这些了哈。那这个非常重要，因为资料库部分，如果假设你不太熟的话，以后你资料就不知道怎么放啊。那今天的话呢，我们要延伸上个礼拜的部分，比如说我们上个礼拜讲到的那个新增好了，比如说我们要把资料 cursor 01这里哈，哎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
建一个资料库在这里，好，所以其实这几行哦，你都可以把它当范本，那以后的话拿来修改啊，建资料库，并且产生一个 cursor 物件，你可以把它当资料表物件啊，然后这个是资料库物件，资料表物件，那资料库物件对应的就是一个资料库，资料表物件的话就对应一个资料表，它可以帮你把资料表查出来丢给你。那丢给你之后的话，你可以做后续的处理啊。比如说你要查询的话，那你可以再怎么样，把这个 cursor 物件怎么样，再去做里面的资料把它读出来，有没有？就是跑一个回圈嘛，把它这个资料表里面的所有的列，逐一的帮你怎么样产生之后再把它查出来。所以查询的话，查询，OK，好，有没有？我要把资料查出来的话，就可以利用这样的方式，逐一的去查。好，啊，当然我刚刚讲过了，你也可以在这个 slate 后面哦加一些条件，好，比如说你可以怎么加一个会友嘛，会友的话呢，就是，你要找什么东西，会友是指的是哪一栏哦，哪一栏？那我栏的话里面有个 number，哦，那 number 的话，因为它是数字，所以如果数字等于多少，等于一的话，我们 cursor 建的时候是，table 02啊，02的部分的话，那我这个 number 是 integer。所以呢，我这边的话会有 number 的那个等于一好了哈。假设我要找一的话，你会发现这多一个筛选条件哦。那查现在是查全部嘛？那如果你多一个条件的话，那你会发现它查询就会只有一而已。OK 哈，或者是说你要找的是是吧？大于三好了。假设大于这边的话前三个，不大于四好了，前三个哈。那你可以什么？如果那个不跟这样，应该小于，好，小于四，那帮我列出来。那你另外这样也可以下一个条件，有没有？他把你要的条件给列出来，也就是这边还可以再多下一些条件哦。OK，啊，这个也非常重要，因为一般你要做将来哦，资料放进去之后，你要是把它捞出来的话，比如说你要做报表的话，那你势必就是需要什么？哪一些栏，我要从哪一些栏里面帮我筛出什么样的资料？好，OK，所以这个部分可以再做一些变化。那今天的话呢，请各位就是试试看，把那个上一次上课的东西 再做一些变化啊。那我们从那个云端白板里面哈，各位可以看到这边有那个什么会员资料、学生资料。如果会员资料好了，我今天希望第一个把这个会员资料，这个会员资料假设 Excel 啦，或者是 Google 的试算表。好，那第二个的话呢，我要把这个资料变成一个档案的话，我可以把它下载。下载的话，一样把它下载成 CSV 好了。OK，那这个 CSV 如果把它下载之后的话，那我希望怎么样？把这个 CSV 的档案哈，现在在我的下载 C 碟的这个下载区里面有这个档。那如果我今天希望把它复习一下之前的动作，就是我希望能够开启这个档案，并且把这些档案怎么样？逐一的放到资料库里面去，OK，所以你特别注意，就是第一步并且把它查出来。所以如果今天希望改变一下，所以你可能需要分段去了解，而且要熟悉第一个如何开启这个档案。开启还记得吧？我们有个 F 等于 open 档案路径，然后用读取模式读进来到那个 F 的物件然后用那个 realize 把它怎么样全部 再逐一再把 realize 读到一个串列，那这个串列里面 我们如果有这个资料之后的话，比如我把它读到串列，那里面的话按右键我们用开启档案，我用记事本好了哈。你可以看到里面就 这些第一笔的话一定是它的栏位名称，后面的话呢就是它的相关资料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呢，假设我需要，当然，所以你需要建什么？第一个 资料库也要对应的关系，就是说，第一个你的资料表，总共有五个栏位。五个栏位的话呢，你就变成你要把这五个栏位的资料分别把它写到那个 insert into 到我们的指定的资料表里面。OK，所以要第一步是怎么样把这个档开起来？第二步的话呢，把它写到一个串列，再来就是建一个 table。好，有没有建一个那个 table，然后再把这些资料什么 insert into 进去，所以特别注意就是把上礼拜的东西结合那个开档，
然后再怎么样，开完档之后的话哦，写入完之后，再把它全部再用 Slate 刚刚讲的啊、哦、查询的方式，再把资料全部查出来。那查出来，当然我们也可以怎么查？比如说我只要查前面十个人的话，哦，哎，你也可以试试看。好，请各位先把那个上个礼拜的部分哦，哎，稍微再做个变化，哦，啊，也就以后如果你有任何资料了，反正你通通都可以把它丢到资料库里面去，所以尽量哦试试看的，用各种的范例，像以前的 Excel 也可以啦，也就是以后你 Excel 啊，一般资料它用来放 Excel， 哎、啊，只要放 Excel 的资料，你就有办法把它丢到资料库。那有办法丢到资料库啊，给 Python 以后的话，你就可以去做后续的各种的应用哦。所以这部分请各位先试一下啊，想想看有没有办法把那个会员资料哦快速的丢进去哦。啊，这一套其实你也可以把它当一个标准化流程，因为以后哦蛮多地方都可以这样用，也就 Excel 好。其实我们现在虽然用 Google 试算表啊，其实它就是一个 Excel 档啊。啊，以后 Excel 档如果你要把它丢到 Python 里面，最简单的方法你就另存新档，把它存 CSV 就好了嘛。啊，它是 CSV 的话，你也可以怎么样？哎，你也可以再把它读进来，好，读进来一样可以把它喂给 Python， 丢到它的资料库里面。只要能够丢到资料库里面的话，后面你要怎么处理都很简单的。OK 哈、哦，这地方的话，请各位先试试看啊，待会再来讲这一段，把会员资料变成资料库，啊，并且把它查询出来，哎，大概就这样。